由这一站来到了梅城基西，这是我比较想来的一个城市，知道为啥吗？因为我特别喜欢吃基西刀削面。一提到基西，很多外地人他都吃过基西大冷面、基西大拌菜。基西冷面在外地开的比较多，其实我不是特别爱吃基西冷面，但是刀削面我是真爱吃。一般在外地开基西刀削面的比较少，你看我去年走了一年，我就在大理吃过基西刀削面，那块有一个机器人开的，剩下没有看到哪块有刀削面。这个煤城里边有很多煤老板的、开矿的。小豆提醒，基西一共有六个区：机关区、长子河区、横山区、地道区、梨树区、麻山区。注意看红绿灯。机关区是它的主城区。绿灯直行。我们现在往机关区那个主城区那边走，那边电塔路吧，有一个黄牌刀削面。我以前来过基西，那个时候还没拍过视频之前，跟吴跑跑来这边出差，然后当时我在这边吃这个刀削面是第一次吃，哎，我说咋那么好吃呢？基西刀削面是辣的，它好像山西人来开的，然后改良了，有一个黄牌的，张口笑还开口笑什么，忘了，好几年了。这是基西最繁华的地段了，吴跑跑在。吴跑跑在这有师傅，不行我都笑过劲儿了。刚才我还跟吴跑跑说，我说你不去看看你师傅去，在车上笑一道了，老好玩了。你拿我干啥？你师傅呢？你还认不认你师傅了？吴跑跑在这可是有师傅的人呐。哎，这是万达吗？我上进去上个厕所，是万达不？不行，上厕所快点。这是万达的三楼，这里也有吃饭的，但我不在这里吃，我还是去吃刀削面去吧。我现在一洗那刀削面，哈喇都淌出来了。不都说基西的黄牌子，就电台录那个张口笑，好像他应该是张口笑还开口笑啊？说那家好吃吗？我刚才导航了一下，离这3公里的，那我就不去那家了，随便在外头找一家吧。能在基西立足的刀削面应该都不错，因为这边遍地刀削面，如果不好吃它开不下去呀。我上次来吃过那个黄牌子那家，然后还在四街吃过，还吃过一家叫彭家吧，啊，反正在这吃了好多顿，上次就觉得可好吃了。从那个基西出去之后，一到外地看到刀削面我也是必吃的，就这个基西刀削面不好碰，很多地方都没有，随便找一家，请走侧门。这呢，真有过年的气氛呢。找一家，找哪个呢？就看哪家人多就进去呗。这是基西的步行街红军路，很多家都关了，是没开呀还是关了？现在7点多，不应该关的这么早吧？这有蜜雪冰城，来杯奶茶吧，那个刀削面挺辣的。小雪人图案，这么大杯才6块钱一杯，很多人说少喝这种奶茶都勾兑的，蜜雪冰城都不嫌我穷，我不嫌它不好，一分钱一分货嘛。啊，这边还是关门了，是下班了的，下班这么早吗？啊，7:44了，不是，黄了还是啥？7:44。正常也快关了，这都掏空了，都撤了。这个大楼是要拆迁吗？还咋的？这不是关了，这是黄了，这些点搬走了，搬迁了。啊，这天桥上真是，我早点出来好了，太晚了，好像都回家睡觉收工了。也不知道这刀削面还开没开，估计也快关门了吧。到了前面那个黄牌子，就是红牌的黄字儿。还有没有人了？哇，这哈气应该人不少吧，煮面的哈气好像没啥人了，下不下班啊？
来碗大头菜，来两碗面，能烤串，这边刀削面都能烤串，就是辣汤蘸着吃的。本来我想倒里头，怕太辣。两碗辣汤，我的是小碗过水的，他是大碗过水的。这大碗12吧，小碗11，大头菜3块，倒吧。为什么大冬天吃过水面条忌廉豆是吧？嗯。是不是清真的味儿？这个可辣了，我要的微辣。你吃的辣不辣？嗯。还是有点辣。嗯，我这个辣。吃着刀削面，必须来碗大头菜。大头菜上面撒一辣汤。外边里有牛肉，这是牛肉的。吃完了，走吧。哎，真辣！其实我这都是微辣，哎，我吃着还挺辣。就是这种辣汤刀削面，有没有吃过的？你们如果当地有的话，你们可以尝尝。这就是鸡西辣汤刀削面，反正我是特别爱吃。有时候我还网购呢，我网购过很多次，就在网上买这个辣汤，网上有卖的，就是鸡西发货，好像是10几块钱一瓶吧，一矿泉水瓶，那么够的。啊，这个视频也没录好。没给你们录，没录价格牌哈。其实你要录吃饭的视频，很多人是关心价格的，很多人喜欢看各地的物价，然后对比一下，什么房价、菜价，就关于这些钱的问题，大家都很关心。但是我没录，是因为屋里没人，静悄悄的。完，我就拿个手机录人家菜牌子，人家不太好。因为我吧，就是录视频就是悄悄的。不像人那些探店主播，是人家店家请过去的，给他们钱，然后就意思就拍那个广告宣传片呗，人家就大张旗鼓在那录，我这都是悄悄偷着拍的。有的地方你要是一录他家菜牌子，他可警惕了，他说干啥录我家菜牌干啥不让录，哎，我都碰了好几次这样了。但你要偷摸录一下就拉倒吧，那菜牌子又不是什么秘密。但是他看着他会觉得你啊，是不是你要开店啊，调查我家菜价啊，啊就这样似的，可警惕了。所以我在人少的时候我就不喜欢录，然后人多的时候闹闹哄哄他看不到，我录就录一下吧哈。这也是家刀削面，山西刀削面，这边的刀削面都以山西命名，但是你一吃呢，它就是那种辣汤的，因为它是山西人过来开的。然后改良之后呢，就变成了这种辣汤刀削面。但这种鸡西辣汤，我觉得跟山西没啥关系，做法一点都不一样吧。这也是挨着两家山西刀削面，刀削面烤串，遍地刀削面，随便一家都挺好吃的。我记得那年来刀削面好像8块9块一碗，是不是啊？小碗8块，大碗9块，现在11、12了。小碗11，大碗12。据说很多新开的面馆，就刀削面馆，他们的价格会比这些老店便宜一些，因为他们要拿味道，可能竞争不过别人，他就拿价格竞争一下吧。我在抖音上刷到了，汉
有一家新开的，5块钱一碗呢，完还赠那个大头菜，大头菜才3块钱呢，他家5块钱，完还赠大头菜，这是拿低价吸引人呢。你看最近有个刀削面，6元刀削面，那这种辣汤是6块钱吗？这也有刀削面。